随着社会进步，这真侪公部门拢开始注重服务品质。第八届的政府服务品质奖，罗岗地政事务所伫咧全国107个参赛机关内底脱颖而出，来得到这个会当讲哦，是这全国的政府部门最高荣誉的全国服务品质奖。为前行政院长张善政的手中接下政府机关相关业务奖项的政府服务品质奖，罗岗地政事务所全体同仁拢真欢喜，嘛表示努力付出受到肯定。百多个机关的竞选中啊，竞赛中，我们获得了政府的最高的一个荣誉哈，第八届政府服务品质奖。那整个奖项都是同仁的付出跟辛劳所得到的哈，那也受到乡亲民众的一个肯定哈。那我们会得奖，主要是我们很多的创新，便民服务的创新，让民众感到窝心。搭配罗岗艺文气息以及便民服务、地震历史，甲提供富有族群舒适的使用空间，嘛来甲社区合作提供接送服务，就是一挂大型创新的服务，和罗岗地震拍败100外的机关团体，摕到政府界的奥斯卡奖项。那地政事务所得到这个奖项，其实只是一个开始哈，是另外一个责任的一个开始。那我们会秉着我们以往的服务的精神，来打造我们全心全意感动幸福的一个服务理念。我希望能再多的感动我们在地的一个乡亲。那我想除了这个奖项以外呢，我们也会把我们的经验分享给其他单位，希望共同来为彰化县的一个为民服务来共同来努力。这届政府服务品质奖，仅仅彰化县就有三个单位获奖，身为获奖上届者的县市，也让外地机关看到咱彰化的用心和创新的服务。大彰化新闻林桂乐刚采访报道。